我是刚刚列车长的111年8月13号，彰化站了8点51分。下刚有鸣笛，这样给我鸣笛，哎呀！来了！我是刚刚列车长的111年了，8月13号，彰化站8点52分，发现是蒸汽火车来了！哇，第6个蒸汽火车国王。哇，我的蒸汽火车国王！终于今年2022年今年度第2弹。今年度第2弹在彰化站登场哦，第768蒸汽火车国。如果下面干嘛？咱们多多听我们的一起观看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呵呵。第668蒸汽火车国王，他铭记其实。谢谢各位观众，大家拜拜。蒸汽火车鸣笛。我下面干嘛？咱们多多听我们的这个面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各位观众，大家拜拜。